自己被自己吓了一跳。这个铁锨我明明是把它立这儿的，它怎么就倒下了呢？啪嗒一下吓我一跳。凌晨2点的大田地里，我在这浇蒜，现在是只能听见这个水流声和呼呼的风声，然后突然啪一下，你说你们怕不怕？说不怕，那是给自己壮胆儿。当时我是怕了一下，我就赶紧看呀，这干啥呢？干啥呢？然后一想，哦，铁锹倒下了。我这次要把它插好，你要是再倒，你要是再吓我，我就回家。你们不知道吧，朋友们？现在麦穗都这么长了，都这么长了。这几棵高的是大麦，我们管它叫大麦，也有的地方好像叫公麦。最近又有一个想法，朋友们啊，给大家沟通一下，也是关于农业的。最近又跑了好多地方，又见识了一种塑料大棚，但是它不是那种有墙的那种冬暖大棚，它是跨地非常大的那种，南北走向的，也是需要盖那个棉被的大工棚，全是用那个钢管或者方钢做成的大工棚。一个工棚，大的工棚都能占地7、8亩，小的也能做到4、5亩。这样的工棚呢，因为它有棉被，也同时可以上2模、上3模，它的这个保温效果仅次于那种冬暖大棚。我的想法就是，在我们村的土地上建造这种大工棚，因为这个大工棚的造价比那个冬暖大棚造价要低很多。现在我了解的大概是，我们比如说拿5亩地建一个大棚是10万块钱。10万块钱这个事怎么操作呢？因为我们农民是缺钱的，这个事只能让有钱人来投资。我把田地包下来，你拿大棚的钱给我，我去建这个大棚，然后建好大棚以后呢，我也不去种，我去出租，大概1亩大棚地能出租到4000块钱。那么这5亩的大棚呢，就能出租到2万块钱，然后你的投入呢只有10万块钱。我的投入呢只有这5亩地的地租，大概6、7千块钱，但是每年的收益地租收益加大棚的收益是2万块钱，然后我扣除地租收益，就大概是剩了1万3。然后你每年可以拿到1万3，这个大棚的租金，投入10万，每年拿到1万3，就等于年化13%的收益。我觉得这个活行哎，我越想越行，朋友们，你们帮我参与一下啊！这个4000块钱1亩的这个大工棚地，肯定有人租。我把这个井给它打好，水给它供好，它肯定是有人租的。不愁租。然后我这边地也不愁，现在唯一愁的就是有没有人愿意投资这种大棚。你投资，你拿地租，你拿这个大棚的租金，年化收益13%，然后租给那些专业的人来我们村的大棚地里种经济作物，然后他种经济作物，如果合适我的口，我可以帮他卖；不合适我的口，我可以帮他宣传，找车来拉。这是在我们村发展大棚的一个优势啊。典型的例子我们村现在这个甜瓜大棚基本上是我给他卖完，这是最典型的例子啊。大家觉得这个操作的这个想法靠不靠谱？有没有可操作性？有懂这一块的朋友觉得对这个东西有想发言的朋友可以给我留言。就是这个思路，就是这个想法，朋友们，大家觉得靠谱吗？如果靠谱的话，我就用劲儿，拉资金，在我们村搞一搞，带动我们村农业，带动我们村更多的劳动力参加到这个农业的劳作中来，让他们多少挣点钱。这对我们村来说肯定是个好事。基本上就这样了，朋友们，给涛子留言，这个事情可不可行？然后还有一点，
这个水呢，这一型刚改过来，浇完这一型得3个小时。我是在这等呢，我还是回家睡觉呢？我是回家睡觉，3个小时以后我起不来呀，纠结死我了。再等会儿吧。